伊日称最风台迄一日。一早起呀，天青青，忽然总台，所以两人走去徛在一间的庙内。虽然风台来作爱，游山远水的去台，叹气花。求着心明，陪阮来安排。何必两人照着心愿，关心我将来。早起呀，天青青，忽然总台，将阮两人关在庙内，心头袂自在。恐惊爸母全不知，为阮两人心悲哀，离风。